老师，呆子，呆子，什么东西啊？老帅家的猫。哎，老帅，老帅，老帅，醒醒！呆子，呆子，扶起来，肯定受伤了，你小心啊，小心。走走走走走。我说你这平头老百姓啊，你怎么知道静安府的疏漏啊？一开始我是发现我量的天幕和天气上的数字对不上，后来给赌坊盘账的时候发现他们那里情况也是一样，所以我一开始进甲壳库是想看官方记录的余电图册。那你怎么查着查着就查到人家人丁私捐上了呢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鬼使神差的就发现了这人丁私捐税的疏漏。我发现的证据和推演过程都携带着条陈里了。哎呀，我这满手是油，你就说吧。简单的说，就是仁华县每年上交金安府的税赋里，平白多出了一笔3530两的白银，应该取消。那如果这3530两是有错的，那把它取消了应该是好事啊，大家应该开心啊，为什么要打老帅啊？方知县的绰号叫什么？方识相啊。对呀，他成天什么都不管啊，清静无为。现在这个新知府来了，他更不想这种乱七八糟事给他添麻烦。好了，对不起啊，收拾一下。说清楚，呆子，我们都支持你去提告。该我们交的一分都不能少，不该我们交的，一分也不能交。不是姐，这老帅已经挨了石板子了，再去提告那还得挨石板子呀。六本，你看人家唐僧拿着紫金钵也都把金给取回来了，这3000多两，方识相也该醒醒了。